很多人密我说，尤其是小朋友密我说 YouTube 好不好做，B-box 好不好学，以后他们出去不知道做什么，现在可不可以给建议？我都会想说，他们现在如果有什么才艺的话，用全力去学吧，溜溜球也一样，扯铃都一样。我玩 B-box 是这样子啦，你只要学一个才艺，就可以在里面有心得，那个心得可以让你来学各种事情，懂更多一些没看到的东西。有人说 Human Beatbox 就是在说 rap 阿卡贝拉 Beatbox， 顾名思义就是用嘴巴来发出音乐这一些行为跟这一个艺术。台湾人通常都会简写成 BOX， 其实全名是 Beatbox 节奏口技。这个大概起源于1980年，在美国。我觉得 Beatbox 这样玩下来哦，其实它可以延伸的广度非常多。我叫王俊杰，大家都叫我香蕉。我今年已经31岁了，我是民国77年出生的。我玩 B-box 到现在已经9年了，我到现在热情一样是不减。我在睡觉前还是会练它一下，让自己身心这样来调整一下，很快乐，玩起来非常有成就感。我是在我大学跳舞成果发表的时候，有请到一位我们学校会玩 B-box 很厉害的人来表演。他迟到了嘛，我上台这样舞弄一下，大家想说，香蕉你这样会。我是因为他，我才开始学的。我之后就是每天带饮料去请他喝，去他家跟他学习这样。学了1年之后，我才上网看，台湾有在玩 B-box 很推广的人 ，TW B-box、Double 哥，还有 Cooper， 还有 Echo， 一些台面上大家都比较知道的人物。其实还有一些 Underground 的，这些就跟玩饶舌一样，玩摇滚乐一样。Underground 其实很多人很厉害，很成熟。我就是他们有比赛，我会去现场看，挑前3名的我看谁比较和蔼可亲，我一样带饮料去请他，问一点学一点，问一点学一点，之后再看国外很强的，全世界前16强、前4强的，去学他们的段子，先从模仿，再自己再来延伸这样子。B-box 的元素，大鼓、小鼓吧。这是最基本的在练。有很多人说 B-box 可以同时很多种声音，6种、7种。照我的解读来说是鼻子、嘴巴、喉咙每个声音不同的变换，来让大家觉得说，很像同一个时间有6、7种声音，像是这样。就是鼻子跟嘴巴。我来示范个6种声音好了，大鼓。第6种声音就是，大家掌声鼓励这样，大概是这样。我学习 B-box 最大的困难就是，大部分人口腔都是一样的。在教我的人，他会说舌头顶着上颚往后拉，牙齿往前推。可我原本牙齿就在很前面啦，因为我是厚道，咬合不正。我要么就是绕轰，要么就是声音不标准。像这个声音好了，小鼓，我的嘴唇其实要上面盖下面的，只是我的下嘴唇比较前面，所以我要想办法，我还是一样让它用摩擦的。这个方式就是因人而异，自己去抓。最难的克服点是这个，还有每天水分都会很不足，水分不足就会火气大，嘴巴就会破，嘴巴破又很难练，讲话都会痛了，更何况我还那个下去动不了，这一个部分比较难克服，可是也帮助我喝很多水啊，边练习边喝水，我一天4、5千 CC 也在喝。我高中的时候读的是电子科，我们老师都跟我说一定要考到一个证照，以后出社会
可以给厂商跟公司看，会录取我的几率比较高。我大学的时候学了 breaking， 我想说去考街头艺人，考跳舞没过，因为我体力不会分配。到 B-box 的时候，我想说一定要考到一张，结果过了之后，真正的当街头艺人是因为我那个时候打工下班，我到渔人码头听街头艺人唱歌。我想说，我听2-3首，我总共投150。我投钱的时候有7-8个人投，他赚的比我多很多。他结束我去问他，街头艺人好赚吗？他说你怎么这么问？如果说认真的话很好赚啊。你有证照吗？我说有，我考过了2-3个月了。他说那你还干嘛不赶快去表演？打工要打工，你表演该做的事、喜欢做的事就去做吧。这个赚的比你想象中多很多的，我才去试试看。是从这样开始的。这一开始上面困难太多了，因为上去表演了，有没有人要看是一回事，哪边表演会不会被赶，这也是一回事哦。还有我妈妈也叫我不要去街头表演，她说这样子吹风日晒的，大家也不会给你钱的啦，会给的话也是1块、5块、10块给你打赏，加油这样子，就是叫我打退堂鼓。我想说不管，先玩嘛，因为我热情已经就跟胃酸一样，都已经到喉咙了，我都已经要冲了。好，我就去表演。有一次最成功是我在淡水捷运站，大热天的哦，没有人会在大太阳下面逗留，我在那里狂逼 box， 有一只狗我逼给他看，旁边的阿嬷觉得很有趣也来看，我逼给他孙子看，之后捷运载了一波的人潮来看我，我就赚那1-2波人潮，我就回家了。回家之后我妈妈就说，那个明天不要去啦，很累了吧？我就说倒出来，我在数钱，数一数3000多块，3300吧。我妈妈说，弟弟。不然明天礼拜天你也没事，要不要再去比比补补一下？哦呦，改成支持了。哦，这柠檬好酸哦，长脸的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有一天，山猪突然打给我，跟我说他在风俗无双幕后在工作，偶尔会上去演戏，找我一起去演。我除了 B-box 很熟练之外，很有自信哦，做其他事情通通都很没自信，像是背台词。偶尔他们会排我有 B-box 的表演，那时候我自信又起来了，才知道说有这一条路，就是我任何事情都结合 B-box。我可能一进去就说大家好，我是香蕉，请问厕所要往哪走？台哥就会说什么往哪走，哔哔噗噗喷得我满脸口水，那边，啊我就走掉了，我的戏就这样。可是观众就会有人看到说，那个电视上有一个脸长长的，整天出来都会都会噼噼噗噗，很好玩。我从 B-box 的延伸，我会演短剧了，而我也会看大家怎么样比较有效果，我也尽量去学。该正经的时候要正经。该诙谐的时候诙谐，能火力全开的时候就不要浪费，赶快把握时间。交易完成。感应卡片。交易完成。交易完成。我做 YouTube 比上电视比任何事情都早。我从2009的时候，我就一直在拍我的嘴巴。以前很用力，我会这样，我拍起来不能要这样，把这个我就 po 上去了，有进步吗？我 po 到网络上没人看，我又再 po 一部更厉害了。史努豆的歌又放上去，好，我妈有看到，我姐也看到了。我传给山猪看，他关掉了，没关系，2个人看了。好，我又 po， 我这样一直 po， 一直 po， 一直 po， 变到我身边的人都知道我在拍影片了。我做 B-box 放在 YouTube 上，重点 YouTube 是我一个平台，可以让我呈现自己进步的状况。我不管大家怎么看，反正我自己知道我有在进步，开心就好。可是缺点也来了，太多人来玩，大家都是创作者的时候，我的东西又淹没在大海里了。所以我之后不管 B-box， 我有结合倒立 B-box、睡觉 B-box， 各种各样的，就是不会忘记我原本很爱玩 B-box 的那个初衷，合在一起看的人又变多了。可是看久又腻了，我要怎么样又想新的让大家看，可是新的过1年又变旧的了，所以一直在拍影片，就是想说自己能再怎么样突破，拍新东西这样。